哈喽，大家好啊！欢迎来到频道学生会人形故事机。这个前两天呢，挺逗啊，看了一个这个油管上看了一系列的视频啊，就是这个花儿乐队啊，这个大张伟唱的啊。我一说这可能就有人知道了啊，我要那个啊，让美国人听啊，这一下这乐子大了，跟您说吧啊，这一下这。乐子大了，基本上啊，您看见，尤其是那些体色啊、肤色比较发深的这帮哥们儿啊，那听见这个词儿，听见这首歌之后就，就 what，然后就从屏幕里面消失了，就不知道上那边去骂，就去骂什么街去了。反正一系列这种视频，您上油管一搜，却很好多呢。就是美国人听到了这首歌的反应，反正一大堆，我也不知道这英文怎么念，反正一大堆。然后呢，这个我就看底下评论啊，我看看这咱就看看这玩意儿，人家西方人底下都是英文评论，看看他们说什么呀？哎，里头就有一人说了这么一句话，很多人都说了这么一句话，呵，美国人只认为世界上有英语，哎，然后还有人给科普的啊，这个是人家国家的一个语言，这个词的名字应该是 that，就是 that 嘛，that，啊，那个嘛，跟你说的那个 nigger 没有任何关系啊。当然，我不知道我这个词儿这么一念出来之后。油管会不会给我限啊？因为油管对于这种东西还是管制的挺严的，啊，反正就是底下一大堆人评论，但是这种评论您也知道，在全世界啊全是这样啊，这种正向科普性的评论呢，往往没人看啊。那种在下面什么种族啊，你这是种族歧视啊，你这种东西一大堆点赞的，底下还有复议的，second that 的，就是底下还有复议的，陈复议，就那种感觉啊。您这个。反正看着挺有意思，但是看着这个视频呢，就突然间让我想起了我生活中，就是咱们日常生活中，可其实常见的一个事儿。就这个事儿，虽然它上升不到所谓种族歧视这么政治正确的这么一个高度，但是实际上你在嘲笑这些美国人没见过世面啊！你很多中国人都说：“操，你美国人认为这全世界只有英语，你没有见过世面。”实际上，你当你对面你说这句话的时候，你应该对着镜子说。为什么呢？你看看镜子里的你是什么样的，什么意思呢？列位啊，给各位举一个例子啊，在中国啊，有很多的所谓的饮食之争啊，南北饮食之争。比如说，粽子吃咸的是吃甜的，啊，豆浆喝咸的是喝甜的，豆腐脑喝咸的喝甜的，对吧？然后包括像比较我最近看的也比较多的关于煎饼的黑暗料理啊，好多这个天津朋友吧，就那意思就是这个煎饼啊，只能是这个，要不然就是果子，要不然就是油条，就是这反要不然是薄脆油饼啊，要不然是果子，就是油条，只能加这两种，凡是加别的都属于是什么黑暗料理啊，就是这么一堆东西。后来我就想问，我就想到这个问题，煎饼这玩意儿怎么来的？怎么到了天津吧？对吧？天津九河下哨，天津卫，三道红桥两道关，两道关。按理说您是吃河鲜吃海鲜呀，你他妈哪来的煎饼啊？怎么来的呀？当年山东人带来的，山东人当年逃难，因为山东那个地方。从古至今就属于是不是很太平，很多人逃难的往北走，很多人呢就落脚到了天津，还有一些人去了山西，当然也有一些去闯关东了，各种各样地儿的人都有。到了天津，到了天津这帮人，那您琢磨，山东人一提到山东，那饮食上最常见的是什么呢？就是煎饼卷大葱，对吧？这其实煎饼卷大葱这菜怎么来的？其实您仔细想想特别简单，就是我把这个。新收的这个粮食磨成粉，冲上水，放在一个烤热了的石头上，去摊开了，给它烤，给它铺平摊开，很薄，方便携带，方便我在逃难的时候果腹，就这么简单。至于为什么加大葱，一是人家可能，比如说章丘哪儿的，人就产这个，对吧？第二就是手边有什么我就加什么了。对吧？我身边长着棵葱，我就加葱了；旁边那儿有头蒜，我就吃蒜了；那边要是好点，有点果子，我可能就加果子吃了，对吧？就是这么简单，我这东西就是用来果腹，用来去加东西的。后来到了天津之后，发展出来，当地人也讲究，天津人也会吃，对吧？当地人也讲究，开始弄的这个那个这个那个，往里加油条啊，加薄脆啊。我不知道在刚开始加油条加薄脆的时候，有没有山东人站出来。
跟他们说，你们天津人这个属于是黑暗料理，你看我们山东的这个煎饼只有什么只有什么，天津煎饼是这么来的，不是一个完全的本地货啊。您如果说天津的煎饼果子专指什么什么什么啊的那种煎饼果子，那可能是本地货啊，当然这个定义也很不好说啊，所以咱们在今天在这儿就不跟各位去考究了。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啊，不是这哥们儿历史没学好，而是他没有走出去，就这么简单。如果你走到天下各地，你就会发现每个地方不光是喜欢在这里面加这个。我比如说北京的，北京的人喜欢吃类似像甜面酱啊，那我在这个饼里面刷点甜面酱啊，你这个天津可能刷黄酱，往东北可能刷大酱，对吧？往海南往南边走，可能还有刷辣酱的，各种各样的这种酱，是不是？那你说这玩意儿哪个是对的，哪个是不对的？不就是根据当地的口味，这个演化来的嘛，对吧？包括北京人吃烤鸭，有人说那最早是什么朱棣从这个山东从这个南京带来的，从南京的烤鸭里头带来的。那到北方之后它自然会有改良啊，你非说这两个哪个是黑暗料理有意义没意义，无非就是你不爱吃或者你吃不惯而已，对吧？你没见过而已，对不对？包括你在，如果非要说这个，咱们还说回煎饼这事儿啊，你觉得在往煎饼里头加这个加那个，人家煎饼本来就是加东西的，谁规定它不能加什么了？那无非就是一个因我这个地方口味而去演变的这么一个过程，只有你吃得惯吃不惯，你喜欢和不喜欢，没有什么黑暗不黑暗之说啊。那如果这么说的话，你天津煎饼里头不应该绝对不应该出现的是什么呢？绝对不应该出现是辣椒啊，因为中国食用辣椒到今天为止可能也就一二百年啊，这等从而且是从南方往北传的，等真说从南方传到北方不一定是多长时间了，所以那你天津煎饼里头不应该有辣椒，有辣椒说明你不正宗，你不是最早那个，你怎么追究什么是正宗？你没头，对不对？你没有头。就像我原来一年多之前在寻迹做了一套节目，就是讲这个肉夹馍跟汉堡的，你非要往根上去追溯去，你追不到头，本身就是我个人这个地区这个长时间以来的饮食习惯所导致的这么一种风格。你非得说谁是谁的祖宗，谁是谁的祖师爷，你非得往头上去说吃那个最正宗的，那中国人最正宗的东西，那不应该有苹果吧？啊，不应该有什么这个炒菜吧？对吧？因为炒菜是唐代以前都没有炒制嘛，对吧？你不应该有各种各样的带洋字的东西吧？洋葱啊、胡椒啊这种东西都不应该有吧？啊，中国人最早的时候，像孔老夫子那个年代吃什么呢？其实吃的是一种类似现在秋葵似的一种东西。对吧？而且很多蔬菜什么的现在你根本吃不着，都是人工经过多少年的这个所谓的这个人工筛选，选出那个比较好的那种种，适合人吃的那种种，然后留着的。你怎么去找这个追根溯源？你连追根溯源都做不到，你非得跟我说这玩意儿就是传统，这种东西加了别的就是黑暗料理，那只能说明你见识浅啊，真的是只能说明你见识浅。这也是我到中国，我在中国北方待时间比较长啊，尤其像北京天津这一带，我比较讨厌天津这个城市文化的一点，就真的是见识很浅。我就因为这种城市也就你也能理解，对吧？尤其像北京天津你也能理解啊，经济什么的还都不错，基本上能属于是自给自足啊。我这儿呢又比较有这个所谓的这个有直辖市啊、首都啊这一片的这个优势，所以很多人上我这儿来，我这不爱出去，对吧？这也能理解。北京很多人都一辈子就生活在自己的胡同里嘛，对吧？你生活在胡同里头，你连旁边那条胡同是什么样都没见过，你非跟我说天下大事，这玩意儿你就有点过分了，对吧？你非得跟我说别人家吃那个东西就不灵，那你就属于是真没见过。啊，为什么北京人？你看北京人一说就是自己家的炸酱面好吃，我从来没有这么感觉，因为我爸我妈做饭特次啊。但是我也从来没有这种感觉，就是什么自己家的东西最好吃。你不尝尝外的东西，你怎么去体验社会、体验世界的美好，对吧？你非觉得你们家这个才是最美好的、最正宗的，你就只配一辈子就在自己家待着，把手机扔了，别看外面的内容，别看外面的东西啊！你这种人就是你换回诺，换回最老的什么摩托罗拉呀。什么这个诺基亚呀，那种不智能的手机就可以了。反正你的世界只有跟你家人去打电话呀，这种事儿才用得到手机啊。这种新时代的这种东西，你不配使用，
对不对？你如果真的，如果咱们今天把这话说大点，你如果觉得煎饼只能加什么，不能加什么，加什么就是黑暗料理了，你就不配用智能手机，对吧？你如果都用智能手机了，你还不了解这个世界的多样，这个世界的丰富，哎，你还不如不用了。你把这个事儿，你回家把这个卖掉，然后多买几套煎饼果子吃，我觉得挺好。真的，还是那句话，世界上不是只有你一种文化，而你这种文化不一定在全世界是通用的。所以你要做的，要不然你就永远只活在你的文化里头，两耳不闻窗外事；要不然你就别出去霍霍人去，对吧？要不然的话，您就踏踏实实的总结接纳外面都发生了什么事儿，哪些是我能接受的，我去接受就好了。不能接受的东西，你也要知道它的存在是符合当地的一些特色和当地的一些习惯的，跟你认为这个东西只能加不能加什么是一个道理。得了，各位，跟各位说这么多吧，拜拜。